看来我不应该来。现在才知道，太晚了。留点回忆行不行？我不要回忆，要的话，留下你的人。那只能得到我的肉体，并不能得到我的灵魂。好，我已经有爱人了，让我走吧。好，我让你走可以，但是临走之前，你要亲我一下。我怎么说也是个著名前锋，你让我亲就亲。你说谎，你不敢亲我就是因为你还喜欢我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这次拒绝我了，你会后悔一辈子的。后悔我不会亲你，只能怪相逢恨晚，造物弄人。老王，他们在干啥嘞？不知道啊，在那干啥玩意儿？离得这么远干啥嘞？是要亲吧？那吵架啊？赶紧！吵架还咋的了？要亲就赶紧亲呢！哎呦，这年轻人，看他们都说要亲了，羞羞答答的，我你还不亲？这他们都说要亲了，走。对不起，我已经有老婆了。放开那个男人！这是怪物！你不是跟我讲，你不经意间个球？就不找女朋友的吗？麻烦这个事可以让一让。你是谁？我要站 C 位。你答应过我要陪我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、看那么多东西。你现在他是谁？你给我讲清楚。人生诗词歌赋、人生哲学，你忘了吗？我一人一脸黑人问号脸。What? Who are you? 我是他老婆。